脉能量阵点遭到黑暗力量的侵蚀，大家分头行动。库库鲁陛下、芬妮公主、西蒙殿下和塔巴斯殿下都在各自的战场上努力战斗，我和埃里克也绝不会认输。怎么办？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哥哥。有了，塔巴斯，我有个计划。不行，我要兑换，那个由我来。塔巴斯，我发过誓的，我会永远好好保护你，做任何我能做到的事，因为你是我的弟弟哦，塔巴斯。可，去吧，我可爱的弟弟。鸡毛掸子，你想要这个吧？放我和塔巴斯离开，这个就给你。听到了吗？让我们离开。就是现在，塔巴斯！一往生咒。西蒙哥哥，就是这里，地脉能量阵点。但愿来得及。你别想骗我，你不是安安，安安他绝对不会放弃任何一个人。咔咔咔，太晚了。你可爱的妹妹为了救你，用仅剩的力量困住了我，我们已经无法分开了。你消灭我，就是消灭他。咔咔咔咔咔咔咔。芬妮。醒醒啊！哥哥，别管我，快攻击！不，我答应过，会永远保护你。我们约定过的，要一起重振古灵仙族，别放弃啊！哥哥，谢谢你。芬妮，哥哥，我们一起。古灵仙圣剑，哥哥，是地脉能量阵点。节气花信之时恢复了。哦，我的我的，绝对不会给你。埃里克，小艾，对不起。我中了计，害你独自作战。没事，我们一起夺回花信之石。想要徽章，来捉迷藏，找啊找啊，我在哪儿啊？可恶，给我出来，堂堂正正决一胜负。他在拖延时间。可恶，不用找，我们只要……你说的对，只要先把一个花信之石放入地脉能量就行。嘿，哦，哈哈哈哈，归我了，归我了！啊，不对，可恶啊！游乐园关门了，圣洁花信之翼。我们成功了！就是这里。机器花信之石恢复了。还剩下最后一个黑魔法阵眼。做得很好，小艾。库库鲁陛下，支持我们的魔法能量将近，我们只能离开。最后的胜利，就拜托你们了。哼，可别浪费了哥哥和我的胜利。我们绝不会辜负大家的努力。击溃最后一个阵眼，一切就能恢复原样。没那么容易。
心兰，暴风轮舞，圣洁花仙之翼。黎明之刃。为什么他变强了？是你们变弱了，之前的战斗消耗了你们的力量。可恶，我们中计了。这次我不会给你们任何机会。小爱，梵音。相信一定能守护住所有的一切，无论发生什么，无论多么艰险，光明世界的力量啊，汇聚起一切的美好。百花缭乱，不不，我不能输，不能后退。为了我们曾经的誓言，一起改变帕拉尼。为了帕拉尼，菲尔这是要把自己化成风暴吗？住手，心兰，别再伤害你自己了，这是在耗尽你的精神之力呀。小爱，危险啊。心兰，从来就没有心兰，你真是天真的近乎愚蠢。不，不论你是心兰还是菲尔，你的本质从来没有变，都不善表达，默默照顾着别人，比谁都温柔，比谁都善良。我必须拯救帕拉尼。我知道，我也想拯救帕拉尼，还有拉贝尔。我希望大家，所有的人都能幸福开心地生活着。不可能做到的，不可能所有人都得救。为了帕拉尼，我们只能我相信奇迹，只要还有一丝希望，就绝不能放弃。菲尔，只要我们一起努力，一定可以找到办法，守护住所有人。真的，可以吗？可以，一定能。我们，啊？菲尔，我警告过你，我只是想相信艾里克殿下和小爱，我不希望你走上绝路。艾里克，仁慈的艾里克，天真的艾里克，想要拯救所有人的艾里克。想要拯救所有人有什么不对？是啊，没有实力的仁慈只是空话。菲尔，职责在善心之前。你的职责过去是奇迹绿洲的巫女，而现在是为帕拉尼而战的勇士。你曾背弃巫女的职责，致使奇迹绿洲覆灭，现在又想重蹈覆辙吗？你把希望给了外人，但你有没有想过我们的族人会怎么样？是我的错，绿洲，帕拉尼，都是我的错。菲尔，坚持住！小爱，菲尔会被反噬之力吞噬，全都拜你的奇迹与希望所赐。我一定会救菲尔。我说了，反噬之力没人能救，我也做不到。菲尔，这是我最后的慈悲。菲尔，再见了。比时间更遥远，比故乡更思念。时间
是尽头永恒的宫殿，星星在岸边温柔的光芒，点亮银河充满梦想的双眼，那是星星的摇篮，那是万物的起点，在星光下你我许下同一个愿望，梦中我们沉睡在星星的身旁，唤醒着同一个梦想。星星花朵和海浪穿越无尽的时光，找到最初的故乡，在那星星闪烁永恒闪亮，叮铃叮铃的旋转，梦的落线。